镀锌板是为了防止铁材遭受腐蚀生锈，并有效延长使用寿命而被制造出来的一种合金产品。镀锌板的种类很多，其中最常见的是热浸法的镀锌板。那么，镀锌板会生锈吗？其实，在正常环境下，镀锌板一般是不容易生锈的。但是，假若保管不当，刮刮碰碰或多或少，水汽侵入，就极易造成生锈。此外，锌是用来保护金属的。假若锌包裹的不均匀，露出了里面的金属，或者也能在不经意间和其他的金属发生接触，从而产生化学反应，也是会生锈的。有人要问，镀锌板能保持不生锈几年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还要具体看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，比如产地相不相同，或者镀锌板本身、镀锌板的锌层有多厚等等，都是有关系的。